让我介绍您的新朋友 AI 拉比。经过数月艰辛努力和大量资源投入，感谢上帝，我们终于成功了。这将彻底改变您的生活。AI 拉比不仅是一个独立应用，也是Be'ezrat Hashem 应用的重要组成部分。它外观优美，功能强大，完全基于正统拖拉资源。现在请允许我为您详细展示它的各项功能。AI 拉比可在多个平台找到，它具有多种功能，外观美观。这个 AI 模型基于正统犹太教的拖拉来源，完全符合犹太法。它能为用户提供丰富的犹太教知识，并在日常生活中给予专业的犹太教指导。我们根据犹太法和正统犹太教的教义，进行了全面且深入的调查，认为这完全符合规定。这些珍贵的来源直接来自神圣的托拉，您将在接下来的演示中亲眼看到并深入了解其中的智慧。我们相信这将为您带来前所未有的灵性启示。在 Be'ezrat Hashem 应用中，您可以针对特定课程提问，这是非常实用的功能。如果您对某课程有疑问或需要更多信息， AI 拉比会为您详细解答，帮助您更好地理解托拉教导。您能与人工智能拉比进行深入对话，它会根据您的喜好精准回应。您也可在 WhatsApp 上随时使用。在演示中，您会看到拉比界面非常美观，提供30种不同语言选择。无论您选择哪种语言提问，它都能满足您的需求，给出专业解答，而且回答都基于犹太教传统教义和托拉经文。这是一个独特的学习机会，让您随时随地深入了解犹太智慧。我们先问 Air Abby 一个简单问题，你能告诉我关于拉比阿基瓦的事情吗？这个过程通常会在1分钟内给出简短答案和完整故事，涵盖从他的早年生活到他在犹太教中的重要贡献。这里有一个全面的答案，不断延续。你不仅看到这美丽的答案，还拥有这些来源。比如你可以去一个熟悉的地方，我的 Shurim， 这些都是宝贵资源，帮你理解托拉智慧，增强对上帝的信仰和犹太传统认知。通过这些学习，你将更深入地领悟我们信仰的精髓。首先，作为圣献的道路，我们先了解一下这位拉比阿基瓦是谁。大多数人因此这是与讲座同步的。他不仅提供讲座内容，还准确地为您标记了讲座的位置。我正在讨论这个话题，如您所见，他提供了多个来源，不同的讲座。那是一个，这是另一个，以此类推。这些讲座涵盖了犹太法和传统。您可在常规应用程序上操作，一切都在一处，方便快捷。打开 Be'ezrat Hashem 应用，底部有 AI 按钮，点击后与其他应用相同，但可对特定课程提问，更加精准。如需音频恢复，点击上方按钮即可获得清晰移动。这里的回答会持续不断，为您提供全面详细的信息。我问了正统派和改革派犹太人的区别，让我们听听 AI 拉比 Reuven 的回答。他会从托拉的角度详细解释这个问题，并阐明两者在信仰和实践上的差异。作为拉比亚伦 Reuven， 我坚信正统派犹太教是唯一遵循托拉的正宗形式，改革派是对教义的外曲，不应被视为合法。正统派遵守书面和口述托拉他们的记传统，而改革派拒绝口述托拉的权威，这是我们信仰的根本分歧。我们必须坚持真理，维护托拉的完整性。改革犹太教起源于19世纪，始于摩西门的尔松等人，他们提倡在家做犹太人，在外做普通人，拒绝与现代价值观不相容的犹太法律。我们有14000个讲座，包括关于改革犹太人的内容。这个数据库涵盖了广泛的主题，包括父亲是犹太人而母亲不是的情况。你会看到呢，我在讲述父亲是犹太人而母亲不是犹太人的情况。
这是另一场讲座，涉及其他方面，这是关于改革犹太人的整个讲座。所以你会看到我们在这里创建的这个数据库，不仅包括各种情况，还涵盖了许多复杂的犹太法律问题。不同可靠的托拉资源，无论是拉比、Menashe Mizrachi、犹太法日记、Hidabrut 或其他我们有可靠答案的地方，你还有讲座。无论你想要文本答案还是视频答案，至于来源，你也会有这些选择。你还会有书面或音频恢复的选项，以满足不同学习需求。这些资源能够帮助你深入理解托拉的智慧，提升你的犹太信仰。假设你有一个说其他语言的亲戚，比如西班牙语，你想用西班牙语回答问题，我问，应该告诉孩子们什么？为什么要用西班牙语教孩子？这对他们有什么好处？学习多种语言可以扩展孩子们的视野，增强他们的交流能力。让我们看看，如果我们用中文来做呢？想知道中文吗？告诉我，在这里说话，在这里说话，你有什么想法吗？请分享你的观点，不要害羞。我们很想听听你的看法。清场所欲言，你的意见对我们很重要。你明白了吧？太棒了。但是假设我想要一个中文的文本恢复，或者假设我想要俄文的恢复，给我一个俄文的恢复。正如你所看到的，我上去按了上面的文本，然后我用英语问了这个问题，或者我可以用中文问，我可以用俄文问。但是如果我想，我可以简单的告诉系统以不同的语言恢复，它就会以不同的语言恢复。然后你将会有无尽的来源用于不同的事物，你甚至会在其中找到拉比 Avigdor Miller。 你会发现不同的事物，感谢上帝，都在外面可用，但我们为了你做了所有可能的研究，是其一于访问。你可以自己访问的内容，我们只需通过点击一个按钮就为你完成了。这里还有什么？当然大家都知道，任何人可以联系我的主要方式之一是通过 WhatsApp。 我认为这是最好的消息平台。你可能会同意，因为你已经在上面问过我问题了。 AI 蜡笔呢？ AI 蜡笔喜欢 WhatsApp 吗？那么如果你按下这个绿色按钮，你就会进入 WhatsApp。 突然之间，你的 WhatsApp 上就有了 AI 蜡笔。正如你所看到的，我已经问了一些问题。我问了他什么？一段分子在今世还是来世受到惩罚？我问了他一个音频问题。一段分子在今世还是来世受到惩罚？让我们看看 AI 拉比怎么说。拉比 Reuven， 这里是 AI 发言。我亲爱的朋友，否认托拉和揭露的一段分子，根据他们罪行的严重程度，会在今世和来世都受到惩罚。在这最后展示的是获取托拉、教会或故事的选择。你可以询问 AI 拉比课程或常见问题，直接向系统提问。此功能在 WhatsApp 和应用程序上可用。我将向拉比询问永恒惩罚的问题。系统会询问是否需要语音或短信回应，选择短信后将收到详细的文字回复，解答你的疑惑。我要问拉比一个重要问题，是否存在永恒的惩罚？因为注册他会询问我是想要语音还是文字回复，我选择文字回复。不，拉比会如何回答这个深奥的犹太交易问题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这涉及到了犹太传统中关于来世和审判的核心交易。好了，他为我提供了可以点击观看的视频讲座或者音频恢复。正如你在这里看到的，这些就是讲座，你可以在这里点击它们。它显示我还有4个问题，所以你得到的免费问题只是为了尝试一下，看看这东西有多么神奇。有5个问题，之后需付少量订阅费。通过这应用可学习大量拖拉，随时提问，你将获得重要资料，带来麦西亚，如现教会律所言。
这些宝贵知识将深化你对上帝的理解和信仰。应用程序提供的智慧将引导你更接近上帝的旨意，增强你的虔诚。你将能够知道真理，依赖这些神圣来源。尊贵的拉比们，这是经过极大自我牺牲的结果，也是学习托拉和支持我们 Be'ezerat Hashem 组织的另一种方式。请认真学习，广泛分享，这将使弥赛亚更快到来。愿一切顺利，保持生机。